师就说我小的时候的一个做的很蠢的事儿给你们听，听明白你们就懂了。虽然说小的时候做的这个事儿很蠢，但是它却是蠢中蕴含着大道。什么事儿呢？我都说了，小时候农村，小时候住农村，小时候农村的孩子的病都不是找医生看好的，怎么好的？都是拖好的。那个时候好像是冬天，是上1年级还是几年级？是冬天，我咳嗽了。一般的时候咳嗽，以前咳嗽就基本上咳1个星期，拖，自然而然就好了。但是那一次的咳嗽啊，咳了1个多月啊，感觉还没有好。然后咳嗽，我爸就实在没办法了，干嘛呢？那个时候农村咳嗽最常吃的一个药，就是那个灰色的一小片的甘草片儿，我觉得那个效果特别好。我爸就不知道在哪儿给我弄了几片甘草片让我吃，吃了之后也还是没有好。然后咳嗽呢，它表现是什么呢？我白天好像咳得还好，我就是晚上一躺床上，哎呦我就咳个不停，咳得都睡不着觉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就躺床上，我咳个不停，我怎么办呢？我就使劲的吞口水，因为这个咳嗽它是往上咳嘛，我就使劲的吞口水，我使了脑力把口水往下吞。那个时候最简单的想法是什么呢？我吞口水，我要把这个咳给吞下去。那个时候就是这样想的。但是吞口水吞不吞得好呢？吞不好。后边也还是拖好了，反正就是拖好的。但是做了一个吞口水的这样的傻事儿。虽然吞口水吞不好，但是这一个动作它里面蕴含的却是一个什么样的机理呀？是一个什么样的机理呀？降气的一个机理。因为它咳嗽就是气机上逆嘛，你吞口水就是要想办法把这个气往下降。你哪怕拍膻中，从上往下拍膻中，它也是蕴含的一个降气的机理。你给小朋友揉揉肚子，也是一个降气的机理，它都能止咳。咳嗽核心的病机就是气机上逆，上冲咽喉。那么你治疗的时候，不管是治疗什么咳嗽，你都降气，降气是核心。